今天带着老弟来到了寿光的快乐向年城赛道，能不能拿下大冰箱？老弟，你行不行？我应该行，应该行，你肯定没问题的。今天加油，拿下寿光的快乐向年城大冰箱带回家，好不好？好。今天下午看我周赛的表现，行不行？没问题。咱们把这个周赛的大冰箱也给拿回家。好了，好吧。好，兄弟们，给我们加油，没问题的。奥利给，点关注，兄弟们点个关注啊。